我跟你谈谈欧洲那个空调的事儿。哦，好的。不是，所以你为什么说人家欧洲买不起空调？是我说的吗？不是，欧洲只是今年可能是有一部分人买不起，而且他们是买得起空调，但是没有钱安装。但我们这边也不是说他们买不起啊，这边我刚刚说的是用不起啊。那甭管他是因为买不起，还是说买不起以后装不起空调，这边的话不都是用不起的呀？对呀，对呀，那你要跟我对什么线呢？不是，那他用不起呗，反正他一年就1个月热啊，热死拉倒呗。我不太想跟你谈这个事儿了。这不是你过来要跟我，不是大哥，就在半分钟之前你跟我说我想来跟你聊聊欧洲空调的事儿，结果没讲2句呢，你不想跟我聊这个事儿了。不是大哥，你干嘛来着？不是，我想说的是，我觉得你这个作为赫舍里来讲，你都已经被扒得那么透了。不是你大哥，你对天发誓好不好？你对天发誓，马上台风来了，对吧？你能不能跟我对天发誓，你真不是来反串的？我不跟你发誓，但是我不是来反串的。你不是来反串，你为什么不敢来发誓？怎么着？你怕云先生给你下咒啊？我不是发誓，不是。但是我想跟你说的是，欧洲买不起空调是……你不是不说这事了吗？怎么又说这事了呀？不是，我又大哥，你那个脑子是什么脑子？不是，因为欧洲它是长期是比较凉快的，尤其像德国，就是欧洲要分2块看，一块是地中海气候的意大利、西班牙，一块是温带海洋性气候的法国、德国、波兰那一块那一块就是欧洲的北部分是很凉快的，比咱们东北还凉快，所以在之前气候比较正常的时候，人家确实是不需要空调。后来这几年不是气候不正常吗？所以现在需要空调了，就会短时间出现挤兑的现象。所以你过几年其实就好了，这只是一种很正常的。那首先啊，请问你说的这么一种就这几个问题啊，就是首先第一啊，关于你那个地理知识呢，我就不跟你去进行科普了。就是首先啊，说欧洲热这件事儿，到底是我们这边说的，还是欧洲那边自己说的？你先回答我这个问题。是欧洲自己说的呀，不是说今年气候反常吗？对，这是第一个问题，这是欧洲自己说的。好，那你这第二个，我们就下面进入到，就是你认为这种所谓的反常现象啊，它是属于很短期的，或者说就是正好今年遇到了这么一个极端情况，这是你的逻辑对吧？那请问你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会认为极端或者说这种所谓的这么一个反常，就是它多短算是可以呢？不是，就今年，就是还是说就怎么样？这1-2年吧，等后面他那个肯定是可能会稍微好一点，或者是他们有政策出台了就行。你要知道啊，我就不说你如果单纯的你去查新闻，对吧？比如说多少年前这边就已经有相关的这么一个新闻了，就哪怕我前几天出的这么一个视频里边的话，我们第一次关注到欧洲到底需不需要空调这件事儿，就是作为普通人第一次关注欧洲到底需不需要空调这事儿的时候，其实就是24年嘛，对不对？24年的那个什么巴黎奥运会上面，然后巴黎这边说不给运动员提供空调，对吧？我们这边是了解到了这样一个情况，也就是说至少连今年已经3年了。连续3年都有啊，24年的相关的报道，有多少法国本地人，我都提供素材的啊，这不是我自己说的，有多少法国本地人去进行表达当地有多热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去年我也提供了新闻，然后这边的话，法国当地的媒体报道，法国的议员因为要求在40度的高温之下，到底要不要装空调，然后在议会里边去进行吵架，对吧？至于吵架的内容嘛，这边就跟今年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以及今年又出现了这种情况，也就是说，哪怕只以我们一个普通人的视角去观察这件事儿，至少都已经3年了。任何一个正常的政府机构在同样一个议题之下，能连续3年都面对这个问题，然后今天还没有解决，你跟我说只是极端情况之下短期的出现的抢购挤兑的情况，你觉得现在是什么？就算这个样子，我也只能说这个政府是彻底的无能嘛，对吧？然后这是第二个问题，然后以及最后一个本来就很无能啊，没有人说他们有能啊。那你要过来跟我，他们这个制度就是很无能的制度。那你要过来跟我说什么的呀？我现在表达的是什么意思呀？你要过来跟我杠什么呀？不是，就是他这套体制就是无能的体制，但是怎么说呢？等他们可能是，比如说你今年是看到有空调的挤兑，但可能之后他们会通过，就是人家欧洲人可能会通过，比如他们会存款啊，就慢慢或者攒钱就能攒到那个足够买空调的了，然后它就会缓解，所以这只是1年的现象。不是。就我之前就已经跟你说了，之前就已经3年了，今年还在这个样子。你跟我说他未来，就当他未来攒钱啊，行一行没问题啊，我们就顺着你这个逻辑说啊，就是他未来去通过攒钱的方式。那废话，你如果这么说的话，那这个世界上面就没有哪一个东西是问题了，
就这个世界上面没有哪个东西是问题了，它现在都已经热到什么程度了？如果说它现在所谓的热啊，就只是会让很多人体感不舒适，就只是有那么一点点不舒服而已，那还则罢了。但是现在它的热已经是热到很多超额死亡的人员了。这不是说只是不舒服而已了，是有很多超额死亡的人员了，而且连续3年，至少我们关注的普通人关注到的已经是连续3年都这样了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是已经出现很多人死亡的这么一个情况了。你说，哎，行，那你这边慢慢等嘛，攒钱总归有一天能用上的。那我说废话，如果这都可以的话，那什么不行啊？那这个世界上面就不存在问题了呀，因为你世界上面但凡出现的任何一个问题，都可以在你这一套逻辑之下去进行解决呀，那就没有意义了呀。不是，而且我觉得你自己查过，说欧洲这3年有没有比如说给空调一些补贴政策什么的？你跟我说说看，我没查过，你查过吗？我也没查过，你可以用豆包搜一下。但是我不是大哥，我他妈上都说了，去年还在因为要不要装空调是正常情况之下，让不让普通人装空调，在那边去进行吵架呢，都没吵出来个结果呢。你现在跟我说欧洲有没有可能会出台政策鼓励人装空调，你咋想的呀？那也没办法，现在就热呢嘛，气候反常。所以你上来到底是干嘛的呢？不是，我说这个就是说这没有什么太特别值得说，怎么的事，就是一个反常气候导致很多人不适应。首先啊，就还是那句话，这件事儿到底值不值得说，不要跟我们去讲。我们也不是凭空造出来的，比如说从来没去过巴黎，从来没去过法国，从来没去过欧洲，然后突然我就在想，哎，今年我要不要创造个话题？我这边的话臆想一下，我说欧洲到底啥温度啊？然后我这边去说一下，是这样的吗？似乎不是吧？我们为什么会说到这个问题啊？欧洲他妈媒体自己报的呀，欧洲媒体自己报了，我们看到了，这边去说一嘴，然后你跟我说我们没必要说，你不觉得抽象吗？然后接下来就突然又跳出来一帮人，就我也不知道为啥。就我完全不知道为啥，对吧？大家应该也有看到吧？就是一些非常熟悉的账号，我就不点名了啊。就那些账号，哎，非常巧合，这些账号啊，这谁送的扬帆起航呀？没看到。然后那个感谢52赫兹啊，感谢52赫兹送的那个起航之旅。然后正好又有非常多的这么一个账号，哎，这些账号平常是哪些内容，咱就对吧？你们大家应该也都有数。哎，突然他就跟你讲说，人家欧洲根本就不热，人家欧洲压根儿就不需要空调，反正突然就跟你讲这些了，就我也不知道为啥。啊，然后这边接下来就是说，哎，但凡说空调啊，就是说那些什么欧洲特别热的啊，用不起空调的啊，都是盘盘啊，都是什么夹头，都是粉裤等等等，就张嘴闭嘴就这一个套路。我也不懂，就他们一天到晚就是认为欧美啥都是好的，然后现在欧美媒体报道了欧洲比较热，然后他那边又不高兴了，然后说欧洲压根不热，说你妈欧洲热的，这边的话都是夹头，都是基本盘。你不要跟我们去讲，你知道，你跟他们去讲，啊，欧洲这边热都只是常规现象而已啊，都是今年意外啊，没必要说这些东西，你跟他们去讲去啊。那是他们的问题，他们说肯定不对啊，那不是职人主播说的也不一定对啊。所以你上来是干嘛？你今天上来你是要干嘛的呢？不是，我就想说的是，你老拿这个当成赢的点，我觉得很离谱。大哥，你到底是不是反串的？我求你了，你是不是反串的呀？你到这儿来的话，你们不觉得很抽象吗？赢个屁啊！我他妈啥时候拿这个东西当赢的点了呀？到底是我们拿这个当赢的点了，还是这边的话是你们自己臆想我们会拿这个当赢的点？不是，那可能我看别的有人拿这个当赢的点，但是我觉得你也可能会拿这个，因为你有这个倾向。这样吧，我不管你到底是不是，我不管你到底是不是反串的，我不管你到底是不是反串的啊！我这边再讲一下，就是你现在说真话，你只有2种可能。第一种，你是来反串的。你会觉得你通过这种方式提供了一个比较幽默的素材啊，要么你这边的话就是纯弱智。我这人就是这么直抒胸臆，我觉得你只有这2种可能。是这么说。如果说是说这个，如果你是反串，就是欧洲，我再讲一遍，我很讨厌反串。不是我是一个比较客观的态度，就是说欧洲用不起空调呢，就是说是一个面对极端天气这个人类社会正常的现象，就是不管在哪个国家都会正常的现象，就是很普遍，你知道吧？普遍你个鬼啊！普遍啊！同一个地方，哎，滚吧！我都懒得再讲了，真的是，把同一个地方连续几年因为同一个原因造成了他妈同样的伤亡啊，不叫同样的伤亡吧，就比较严重的伤亡，然后还跟我讲说这只是一个极端情况，
你要说在某一个地方，对吧？偶尔发生了一个自然灾害，然后这个自然灾害，然后这边的话因为应对没有及时，然后出现了一些伤亡，这很正常，你哪个地方你都避免不了这样。连续多年因为同样的原因出现同样的情况，妈还跟我说这是偶然，